孙悟空他真实存在吗？唐僧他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呢？《西游记》可能真的不是在瞎编，而是有一段真实的历史。真实的历史要比我们的小说更加的离奇。我们时间暂且回到1951年的敦煌，当时的考古学家在敦煌发现了一个唐代中晚期的一个玉林窟，在这个玉林窟的上面有一个神秘的壁画，这个壁画上面有一个和尚，还有一匹马，后面还跟着一个猴头猴脑的家伙。这个猴头猴脑的人呢，还带上一个金箍。当时大家看完这个场景都惊呆了，这不正是西天取经吗？可是时间的点却对不上了，因为《西游记》是明朝人写的小说，当时那个唐僧和孙悟空怎么可能出现在唐朝的壁画中呢？专家们当时真的傻眼了，原来唐僧、孙悟空都不是在胡乱编造的，而是真实存在过的。后来专家就开始从最原始的古籍中寻找线索，给我们还原了一个真实的故事，让我们把时间穿越到627年的长安。在这一年中，长安被饥荒笼罩，大唐的皇帝决定打开城门，让百姓们去逃荒。这时就有一个25岁的僧人要借此机会偷渡出境，还要抵达非常遥远的印度。这个僧人法号玄奘，正是《西游记》里的唐僧。但是现实中的玄奘和《西游记》的记载却完全不一样，他没有通关文牒，他也不认识什么大唐皇帝，他只是凭借着自己的一腔热血，让自己当上了偷渡犯。但是古代的路程十分的遥远，又没有交通工具，所以玄奘只好到每一个地方，表面呢开坛讲经，实际上结交过往的商人，方便寻找偷渡下一站的机会。在第一站的凉州一待就待上了1个多月，他没有找到任何偷渡的机会。过往的商人还把高僧玄奘要出关的消息带到了通往印度的必经之路，也就是西域的很多国家。但是这个消息传出去，却给玄奘惹来了杀身之祸，因为传播的消息太快了，传到了凉州主管偷渡犯的长官的耳朵里，这能让你走吗？然后马上就要捉拿玄奘。玄奘得知了消息，马上提前偷渡到了第2站，他抵达了玉门关外的瓜州城。玄奘以为可以安心睡上一觉了，可是谁想到凉州的海捕文书也已经和玄奘一起到达了瓜州城，里面写得很清楚，捉拿玄奘。而瓜州城第一个收到海捕文书的官员马上找到了玄奘，当面撕毁了文书，还表明了自己佛教教徒的身份，说让玄奘马上离开，其他的一点忙都帮不上。就这样，第2站也成功的逃了出来。但是因为体力不支，也走不了太远的玄奘，他藏身到了瓜州城附近一个叫做塔尔寺的地方。这个塔尔寺至今依旧还存在着，大家如果去旅游都可以看得到。而孙悟空的故事就在这间塔尔寺里出现了。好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孙悟空真实存在过吗？唐僧到底是谁？《西游记》原来没有乱写，这一切都隐藏着一个真实的历史。我们接着上一集继续聊玄奘偷渡的故事。玄奘走出长安，他一心想要偷渡到印度，而现实版的唐僧和小说里却完全的不同。他根本没有什么通关文牒，也不认识什么大唐的皇帝，他只是一个普通的僧人。当他抵达了凉州城和瓜州城之后，玄奘就又到了一个叫做塔尔寺的地方。有一天，塔尔寺的住持带着一个胡人叫做石盘陀，他还是一个商人，他长相奇特，毛发浓密。当石盘陀看到玄奘时，先是给玄奘一些钱币，让玄奘帮忙受戒。这个受戒呢，也就类似于开光的意思。玄奘看了一眼石盘陀，便二话没说，直接就同意了。石盘陀说：“师父，你要是在瓜州这一带有任何的问题，报我石盘陀的名号就行，肯定没有问题。”而这时玄奘也毫不犹豫地说：“那请帮我渡过五峰，穿越漠河延吉。”我们要说漠河延吉这个地方它是玉门关外的一片大沙漠。为什么叫五峰呢？因为在这片沙漠中，唐军设置了5个烽火台，就是为了保护沙漠中的5个水源不被外人侵犯。所以说常人要是谁也不认识，肯定是穿越不过去这片沙漠的。但是没想到石盘陀他想都没想就答应了下来。好，师父，这件事由我来帮你。很快就到了约定的时间，石盘陀还带了一个老汉，老汉还牵了一匹马。玄奘和老汉的这匹马一换上，就开始踏上渡过五峰的艰辛的路程。这些故事呢，都是从古籍《三藏法师传》中记载。后来专家们也恍然大悟，接下来要发生的场景，不正是敦煌壁画玉林窟中所描述的吗？大家可以返回到我的上集看一眼我对这个壁画的介绍。
一个和尚，一个猴头猴脑的人，还带上一个金箍，还有一匹骏马，走在沙漠之中。那么这个石盘陀的商人，他正是孙悟空的原型吗？我们下期再见。孙悟空他真实存在过吗？真正的唐僧他到底有多么的强悍？牛魔王是谁？这西游记背后隐藏着一个怎样的真实历史？我们接着上集，玄奘请求石盘陀帮自己度过最艰难的五峰。石盘陀答应下来之后，便给玄奘换了一匹10路的马，就上路了。这一走就是40公里。敦煌壁画中的这幅画也正是这一段故事。一个僧人，一个猴头猴脑的人，正是石盘陀，还有一匹马。而真实的历史和小说却完全不同。石盘陀也就是短暂的陪着玄奘走了这40公里的路程，就劝说玄奘回去。他说：大师，我们这个计划实在是太艰难了。本来我们沿着五峰正常穿越大沙漠都是9死1伤，而我们是偷渡犯，还有白天躲避官兵，晚上赶路，再加上偷偷的在重兵把守的烽火台偷水喝，这简直就是完成不了的任务。所以请师父跟我回去，否则我也不能让师父单独前往。如果你要被抓住供出我来，我也是死罪。说到这里，玄奘看着石盘陀便说道：即便我是千刀万剐，我也不会把你说出来，你放心的回去吧。就这样，玄奘只有单身一人独闯五峰。但是现实总是那么不尽人意，玄奘在第一座烽火台等待夜色降临，偷偷找水喝的时候，就被官兵给抓到了。第一峰当时的校尉叫做王祥，当王祥看到玄奘的印章，马上就跪了下来。他也表明自己是佛教教徒的身份。他不仅放了玄奘，还教给玄奘如何绕开第2峰、第3峰的方法，还告诉玄奘第4峰是王祥的好朋友，也不会为难你。王祥果然没有骗玄奘，玄奘很顺利的就绕开了第2峰和第3峰，来到了第4峰。下一步就打算绕开第5峰，来到野马泉。但是这个时候玄奘却迷了路，而又在脱水的时候晕了过去，趴在了马背上。心里无助的玄奘，他只好默念着般若心经，因为这是他战胜恐惧的秘密武器。但是无论玄奘的信念有多么的强大，他也躲不开脱水会死人的这种生理现象。果然玄奘很快就晕死在了马背之上。马儿背着玄奘走了一段路之后，越走越快，还将玄奘从马背上抛了下来。玄奘顺着沙丘往下滚，但是万万没有想到，眼前竟出现了一片绿洲，还有水源。原来石盘陀送给玄奘的马儿救了玄奘一命，终于到达了野马泉。后来又养足精神的玄奘，终于绕开了第5峰，来到了西域的第一个小国伊吾国。这也就是渡过了沙漠的5峰，这回即将要渡过丝绸之路。这也就是当时西域的很多小国，在这里出现了《西游记》牛魔王和铁扇公主的原型。好，我们下期再见。